好，接下来我们讲一下那个在方向在角色上面哈，方向在角色上面。好，那所以如果你想要就是碰到它，哦，那然后侦测它的方向的话，我们就会用到方向在这个角色上面。哦，那假设我们现在做一个小猫踢球好了哈，小猫踢球哈，那我们要先有一颗球，所以我把小猫拿掉了。好，我拿一颗球进来。好，那么这一颗球哈，等一下呢，我如果碰到它呢，我希望它就我如果往这个方向碰到它，那它就会往这边跑。所以那个脚踢的方向，就是碰到它的方向，跟球运动的方向其实是一样的啊。所以我们只要在有碰到这一颗球的时候，去侦测它的方向，然后让球往前面跑，那其实就可以去踢它哈。好，那所以我们一样要用如果哈，只有一种情形的哈。好，所以如果呢，video 的动作改成方向。video 的方向碰到这个角色的时候，它的方向，好，那如果大于某一个程度，好，大于某，应该是先动作了哈，因为有碰到它是动作嘛哈，碰到它是动作，好，如果这个动作量大于30好了，我们让它灵敏一点哈，那我就做。就是有碰到的时候呢，要做里面的事情。那做什么事呢？让球朝着它的方向移动啊。所以我就球朝着它的方向哦，碰到这个角色的方向啊，我们就让它做运动哈。所以你要面向，这面向有两个哈，这是面向角色，这是面向方向。球就让它面向这个方向，然后做移动哦，前进。一次前进10步，然后我前进个10次好了，前进个10次，这样子总共移动100步哈。那因为在移动的过程中，你有可能去碰到旁边，它掉在旁边就不好处理哈，所以我们给它一个加上一个碰到边缘就转弯，就反弹哈，好。好，所以呢，你碰到之后要做这件事情，那一样要包重复哦，让它一直去做侦测哈。好，这个变数我就先拿掉了哈。好，所以如果现在我再讲一遍哈，如果说我在碰到这一个角色的时候哈，动作量大于30，表示我去碰到它。那碰到它的时候，我就侦测一下它的那个碰到它的往碰到它的时候，那动作是往哪个方向的？那我就去让球去面向那个方向，然后往前移动10次，每次10步，总共会跑100的距离。那如果碰到边缘就反弹，我们执行一下。好，现在球都不会动，对不对？我看碰到，怎么样？哎，就是你视讯碰到它往哪个方向，它就会，它就会往哪边跑，对不对？就是在你碰到它哈，如果你觉得这样不够灵敏，你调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方15就让它动，所以画面变动了，15就会动，有没有？这样就比较灵敏。好，我先把它往下。怎么样？嗨，哇，好像打篮球一样。嗨，画面是越单纯是越好。那我们画面因为有点乱，不太理我了。所以大概是这样子哈，大概是这样子。来试一下哦。